说新闻，看门道，深度解析新闻，挑战事件真相，请听 POP 撞新闻。听众朋友早，欢迎收听 POP 撞新闻，我是黄青龙啊。这个我们今天还是会继续邀请专家来跟大家谈阿富汗的情势啊，从第二段。那么今天第一段呢，先跟大家来说明几个重要的跟中国有关的一些财经的一个资讯啊。先来看到七月份呢、啊，中国的经济数据啊，陆续有公布啊，这当中啊，也有两个指标啊，最值得注意啊。那么因为这两个指标关系到外需跟内需啊两部分的问题啊。那么讲了外需的一个指标，就是七月份的工业增加值啊，那么按年呢、啊、只有增长 6.4% 啊。那这个数字啊，那么相对的低啊，这个低的原因是可能是出在啊全球疫情又复燃了以后啊，那么订单啊并没有像啊过去啊一段时间啊这样的一个增长啊。那另外一方面呢、啊、可能也是因为现在全球的这个运输材料啊，那么就讲了说这个我们讲的这个运输的成本大幅提高啊。那么这两个部分啊，现在中国大陆就算订单拿得到的话呢，利润也大为的这个摊薄了哈。所以它这个工业增加值啊，按年啊只有增加 6.4% 啊，这个反映它接下来啊下半年的经济成长啊是堪虑啊，就是在外啊这个需的部分啊。那么内需的一个重要的指标啊，是它的网络购买的消费额啊，七月份呢只有增长4%啊。那这个4%啊，它应该说它反映的是传统电商的市场已经接近的饱和啊。那可能也跟最近以来大陆当局啊对整个网络啊这个产业的一个整顿啊可能也是有关系的哈。那再加上啊这个河南、浙江、四川、广东啊这些工业大省啊在七月份都有严重的水灾啊。那么疫情导致的像广东的这个深圳的盐田港哈、啊、还有宁波港啊这些重要港口都曾经封港啊，为了要抗疫啊。那么这些当然都会增加中国制造业的成本的哈。所以呢中国的经济啊本来就大家预测说下半年啊因为是外需那么会减缓啊，再加上去年的基期比较高。那么经济成长率下半年可能会降低啊，现在看起来不只是外需的问题，现在的内需的情况也非常的不妙啊。那么习近平当时想的说中国经济要往双循环的方向走啊，现在看起来这个双循环呢、啊、有一点是逆循环啊，所以呢中国经济下半年非常值得关注啊，听众朋友再可以再关注。好，那么另外在网络游戏的部分啊，中国的监管强监管啊已经导致科技网络股啊这个连番下跌了、啊、投资者已经像惊弓之鸟啊，所以呢现在只要风吹草动啊就赶快要离开市场啊。那么昨天又发生的是中共中央的广播电视总台他们主办了一个叫央广网啊，那么有一个抨击网络游戏啊，说随便的篡改历史哈、啊，那么要求要这个对于啊走偏的网络游戏要零容忍啊。那么昨天礼拜一啊，就是这个活动是上礼拜六啊，这个昨天礼拜一啊，股市开盘了以后啊，那么 A 股的网游股全线暴跌哈、啊，那么腾讯跟网易啊都下挫了将近4%啊。那么这是在又一波啊新的啊因为一个报道或者一个啊这个讨论会啊那么就引发的这样的一件事情啊。那么另外啊日本软银的创办人孙正义啊，那么前不久他在他的软银集团的业绩会上也曾经讲话说，那么接下来对中国的投资啊会采取观望的一个立场啊，要准备等监管政策明朗化以后才来恢复啊积极对中国投资啊。那么这一番话啊经过报道啊引起了连锁效应啊，被视为是外资啊那么可能要撤出中国的一个指标。那么软银啊昨天特别向中国的内地的媒体澄清啊，说孙正义的发言是被误解了哈，说软银对中国的承诺没有改变啊，软银会继续投资中国市场，而且也会帮助啊中国的企业家持续来创新啊。好，我们看看孙正义原来的原文是怎么说的哈，他说在中国投资方面我们注意到很多新的监管措施啊陆续出台，我想再等一段时间
来观察监管的类型啊，监管的范围，还有它对市场的影响啊，在形势更加明朗之前啊，我想静观其变啊。然后他特别提到说，一两年后啊，他说我相信新规则将创造一个新局面的哈。其实这个话听起来还算中性啊，并没有说是一个一面倒的看坏中国的市场的发展哈。但是可能啊，因为软银过去啊，这大概过去十来年，比如说大家也许还记得啊，他是阿里巴巴最大的股东啊，不止阿里巴巴哈。那么他的触角应该说中国很多新创的网络科技啊，软银都有投资啊，那么当然回报也非常的可观的哈，所以呢他应该是被当作一个，如果就个别的外资企业来说啊，是一个对中国市场啊充满的热情啊，是非常的正面的一个啊投资者啊，所以这个话出来啊，当然会被大家啊把它相关的啊，这个等于说这一波的所谓的外资的逃离哈，那么软银会被当作是下一个指标啊，所以呢，他们现在特别要做这样的一个澄清啊。好，这个监管这么的严哈，那么到底企业怎么办啊？是彭博社，美国彭博社哈，那么他们昨天引述猎人头公司的一句话非常有意思啊，说。现在中国很多的民企啊，因为受到监管严格而且突然的影响啊，叫苦连天啊，他们现在纷纷尝试啊要高薪啊招揽啊这个原来的政府部门监管部门的前官员啊，来加盟到他们的企业啊，希望能够帮助公司来对付啊这个当局现在对行业的一个整顿的哈。那么彭博社的报道还特别提到说哈，特别是一些来自金融监管机构跟工商讯息的啊部委的一些官员现在最吃香啊，有些公司开出的年薪啊超过人民币300万啊，这相当于公务员平均薪酬的60倍啊。那么啊，但是呢还特别强调，对于合适的人选啊，给他的薪酬预算是不封顶啊，就是没有限制啊。那当然了，这个其实有点像美国啊，也有很多的从政府部门卸任下来的到这个企业去啊，担任高层主管啊。那其实他们最大的工作是跟政府交涉或者游说啊。但现在不知道在中国啊，这样子的一个作用还大不大啊？这个当然可以持续的关注。不过过去也有一些例子了，好像中证监的前发言人邓科啊，他去年就担任了国信证券的总裁啊，还有一位中证监的官员郭旭东啊，那么也在去年加入到武汉当代科技啊，担任这个集团的副董事长啊。讲到这里啊，我在想说啊，像台湾的一些台商企业在中国以中国内地市场为主的企业啊，像康师傅啦，像旺旺啦哈，这些企业可能真的现在也开始要研究一下，要不要请大陆当地的人来担任他的集团的重要的主管啊，因为而且这个邀请的人真的要想得很好啦哈，去找一些能够在关键点上帮得上忙的哈。因为现在很多大陆企业自己都已经这样在做了哈。好，那么另外有一个重要的事情，其实跟香港有关啊。什么事情呢？美国媒体啊，那么8月16号有个报道，就是也是彭博社的报道啊，提到说这个 Google 跟脸书啊，已经宣布啊，他们参与开发了一条新的海底电缆哈，是为了改善亚太区的互联网的连接啊。那么这个新海底电缆预计在2024年完工啊。那么这个电缆是要连接日本、新加坡、台湾、关岛、菲律宾跟印尼哈。好，听众朋友有没有听出来？这边中间的环节点有个地方没有浮现在它的连接点上。对，你想对了。没有香港啊，那么这个电缆计划呢，这个名字叫做 Apricot 啊，新海底电缆项目啊。那么当然脸书的说法是说，这个有助于满足民众日益增加对宽频服务跟 5G 网络的需求啊。那么其实背后一个很大原因其实是跟香港国安法有关的哈，因为香港国安法之后啊，整个资讯啊都已经这个变成不安全哈，那么所以呢，像脸书这样的机构啊，他们在今年的3月就公布了说，他们有参与啊这个开发两条连接新加坡跟美国西岸的跨太平洋海底电缆啊。
那么这个然后接着呢 Google 呢也透露了这样的一个讯息哈，而这两条这个路线呢、啊、现在已经开始动工，那么2024年完工哈，那么它行经的地方也包括台湾的是日本、新加坡、台湾、关岛、菲律宾跟印尼，但是没有香港啊，这是一个用海底电缆来看国际情势的变化，这又是另外一个例子。好，我们先休息一下。为什么下雨天坐爸爸的车车不安全呢？因为我们都回 Toyota 换横滨轮胎，强大的湿地抓地力，雨天开车更放心，还有特殊胎位设计，安静又舒适，耶、yeah! 现在回厂换胎，让你雨天行车更安心，详情请上 Toyota 官网。Toyota 全面落实防疫措施，齐心防疫，对抗病毒不分你我。Toyota 与你一起守护台湾。一二三四，二二三四，防疫新运动开始。打开电脑，翻开课本，开始念书。台北智光和你在低迷时代创造加薪机会，最高70,000元。快来咨询，找出适合的国营与公职工作。速洽23120607，台北智光。大金空气清净机能主动分解空气中的细菌和过敏源，有效除菌，抗病毒达99.9%。8月底前现买现扣1000元，夏日防疫大金挺你。大金，防疫期间勤洗手、戴口罩，居家防疫，维持运动，均衡饮食，注重家人健康。大金空调关心您。在台湾有17,000个罕病家庭。70%以上无法治愈。我是 Sandy 吴珊如，邀请您每月去 7-Eleven iBone 捐款，帮助他们走出困境。邀请您一起加入 7-Eleven iBone 捐款助罕病的行列，帮助罕病家庭。因为有你，爱不罕见，我们谢谢你。我是50家广告总经理张秋明，好音乐新资讯，居家防疫我们陪您。Pop Radio 与50家广告，给您好心情。Pop 撞新闻，欢迎回到 Pop 撞新闻啊！今天我们的来宾啊是淡江大学欧洲研究所的张福昌教授啊，福昌兄早。大家早，大家早。好，这个连续几天呢、啊、还是要请我们的来宾，我们的专家哈、啊、来继续来谈啊阿富汗的一个情势了哈。阿富汗情势一直有新的一个变化哈、啊、昨天啊的一个消息啊，就是塔利班啊已经入主了喀布尔哈、啊、那么说要成立一个叫阿富汗伊斯兰酋长国啊。那我想昨天如果你有在follow 这个新闻哈、啊，有两个场面哈，我想可能是大家看的印象没有办法忘记的哈，就是说机场，昨天在机场啊，一大批阿富汗人逃亡，涌到机场要逃亡哈，结果场面的失控啊，有人呐、啊、直接啊奔到停机坪要挤上飞机啊，甚至呢还有人尝试着要爬上一架准备起飞的美军的运输机啊，那我们从那个影片上可以看到，飞机起飞了之后，就才有人从飞机的上面那边的掉下来。这有点像我们看很多的那个灾难片哈。是是。但是灾难片不一样，是那是一些救灾英雄啊，他可以在飞机外头啊，怎样子的，后来还下得来哈。但昨天居然就这样子的，活生生的让大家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另外一个，我想也是让人家很难。觉得是匪夷所思的是什么事情啊？就是说，阿富汗的总统加尼哈，那么他甘尼啊，这个到底译名要怎么讲啊？我看到有叫加尼，有叫甘尼哈，是啊，可能是 C 跟这个发音的问题啊。那么他15号在脸书哈、啊、说他离开阿富汗是为了避免血战的哈。那他没有讲自己要到哪里去啊，那么有人说可能到塔吉克啊，那么有些阿富汗网友在社群媒体就炮轰说他在危急时刻抛弃国家是个懦夫啊，但是呢俄罗斯新闻社啊这个报道更加的令人的吃惊哈、啊、因为根据俄罗斯驻阿富汗大使馆的发言人伊森科啊，他透露说啊，说阿富汗总统甘尼离开的时候啊，是带着装满4辆车跟一架直升机的美元现金哦啊，那么他讲到说啊，这个
四辆车里满满的现金哈，他说他们还试图把另外一部分的钱塞进一架直升机，但是没有办法全部塞进去啊，有些钱还留在了飞机跑道上啊。那么这是阿富汗这个俄罗斯驻阿富汗大使馆的发言人啊，他医生科十六号披露的啊，而且他后来向路透也证实他说过这个话，就是在俄罗斯新闻社报道了之后啊，路透去查证啊，那么这个发言人啊也来证实哈。好，所以这个总统啊，这一位啊精英啊，阿富汗这个总统啊，他不是土包子啊，他原来的家里，他在美国的 John Hopkins 教过书啊，还是一个在美国当过教授的啊。那么干的这样的一件事情啊，绕跑啊，还卷款绕跑啊。那么所以这是我们看到阿富汗最令人吃惊的一个地方了哈。好，那么阿富汗的情势当然有太多面向可以来谈哈。那现在看起来，这个神学士接班啊，抵定二十年侯之后重新回朝啊，这个情势已经完全确定了哈。跟这个张老师来请教，就这个到底对未来国际关系啊，可以造成哪些面向的影响？我想从四个面向来谈哈，这件事情是大事情，对国际政治影响非常大。那第一个面向，我们就是说对于未来的国际恐怖主义问题，对，会造成大影响。第二个是国际难民问题，那第三个是欧洲它仍然无法啊军事战略自主的问题，那第四个是在阿富汗境内的大国重新洗牌的问题。好，所以第一个是反恐的问题，对，恐怖主义的问题。我想说，这二十年在阿富汗战争里面呢，我们证实了一点，今天美国撤军了，那证实说用战争的手段是解决不了恐怖主义问题，那问题就是说未来怎么办？未来要用什么方法来反恐，这是国际上面的一个大问题。这个是，但是这个是不是表示说，大家还是认为塔利班回来了之后，阿富汗会重新再回到变成是恐怖主义的温床？对，这个是很有可能的，因为阿富汗它本来是盖达组织的基地。那同时呢，伊斯兰国在叙利亚北方跟伊拉克北方的据点被清剿了以后，清朝之后，他又部分力量是进入了阿富汗。所以也就是说，阿富汗现在汇集了三股重大的恐怖势力啊，塔利班他本身，盖达组织跟伊斯兰国。那如果说塔利班他接受了这两个国际恐怖组织，盖达跟伊斯兰国，跟他们建立合作关系，那不得了，国际安全就会造成空前的一个威胁。那我认为还有一个非常麻烦的问题，就是说以前我们在反恐的时候，一个最高的指导原则就是，不要跟恐怖组织去对话，对，谈判是。那现在塔利班取得政权，那国际社会要承认塔利班政府吗？要跟他互动对话吗？塔利班执政的时候，全世界只有三个国家承认他嘛，只有巴基斯坦、沙特阿拉伯跟阿拉伯的大公国，而且沙特阿拉伯还是基于那个逊尼派的一个同派系的关系，没有错。所以目前这个问题就很棘手。他阿富汗的话，他是和平把政权转移给塔利班，对，也就是说，这个政权这种和平转移方式的话，也有它的正当性。没错。那而且他现在塔利班，他现在因为这个前朝政府的一个贪污啦，人民对塔利班有某种程度的信任的。与其让这贪污的这个对这甘尼政府来统治，那不如由这个神学士来统领。所以这个也就看说，我们这次说，本来美国的军方是情报估算是九月份，可以顺利的慢慢的撤离，对。那却不知说塔利班的声势这么大，所以现我看到英国外长英国的首相江省他就有一个主张说，要各国不要急着承认，是。那么我想他的用意应该是他想要一次解决两个问题了，就是说你要用作为让塔利班要承诺不会去包庇或者去扩大恐怖主义的一个，之后大家再来决定要不要承认，把这个承认当作一个筹码。是，那我想说，要解决这个问题，国际社会必须要先去讨论，必须要先解开对目前国际组织，联合国、欧洲国家、美国都把塔利班界定为恐怖组织。是，那如果说这样的话，你要进入你刚才讲的那一个步骤的话，对，国际社会必须要去调整对塔利班的认定。对，那他也许塔利班他就
提出这个为条件嘛，嗯，来跟国际社会来做个 bargain 嘛，对，那就看欧美国家他们怎么做咯。对，而且欧美国家也要实事求是啊，这个你说他恐怖组织他都执政了，是啊，不成者为王败者为寇吗？啊，没有错，你他原来是寇，他现在已经亡了嘛。是啊是啊，今天的话你要为了要未来阿富汗的稳定 跟安全和平发展的话，嗯，那你必须要去接受这个政权，那接受政权的话你刚才讲的他是不是恐怖组织，嗯，那你要把这个色彩把它淡化掉，嗯，还他一个合法。你判断塔利班自己会不会去淡化这个角色？我想很难很难哦，你认为？因为他的一个严格的一个，这个伊斯兰律法的一个规范还抓着，比如说对他马上上来之后马上就放出风声，嗯，妇女全部都给我关在家里，嗯，不准去上学，你要出门的话一定要叫先生陪伴，嗯，哦，那出门要戴那个头巾、面罩、面罩，哦，那不行上学去这些自由妇女的自由，他全部要把它拨回来，嗯哼，所以这个事情是非常严重的，哦，嗯，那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难民问题，难民问题，那欧洲是最担心的啦，嗯，因为地缘上的关系，他还在这个叙利亚难民、伊拉克难民还没解决完哦，嗯。那中间夹杂非常多阿富汗的难民，嗯，那现在这一波的这个事件之后，嗯，哦，那更多的阿富汗人逃出来，特别是妇女，嗯，或者是当时协助这个欧美国家部队的这些当地的阿富汗人，是，他们都有生命的危险，嗯，所以这些人欧洲国家现在在检讨说怎么把当时协助他们这些人赶快把他接住，只是有道义责任，啊，对对对，嗯，啊，这些人的话是非常非常恐惧的，有所谓的塔利班恐惧症，嗯，哦，那塔利班恐惧症是弥漫全阿富汗的，嗯，那如果把他这淡化让这个难民的数量减少，嗯，这是国际上一个大的问题，嗯，哦，嗯，那第三个我想谈的就是说在国际安全问题的维持没有美国真的是不行的吗？嗯，在阿富汗里面，从2001年二十年前开始，嗯，德国、法国、英国这些都参与其中哦。嗯，对。那现在美国说走，欧，洲国家就跟着走，都走了，对，都走。那这个是打上一个非常问号，嗯，难道没有美国，欧洲就撑不出来，撑，不下这个，维持不了阿富汗的安全吗？好像川普的时候，这个法国总统哈，马克宏有跟德国讲说应该建立欧洲自己的部队，对，这个谈了非常久，欧洲部队就是，就是欧洲国家的政治意愿都非常低落嘛，有美国的保护可以减少很多的国防支出，那何乐而不为，对，所以现在的话就是说这个欧洲国家他们所强调的战略自主，在气候自主，战略自主很明显，在外交上军事上面似乎还达不到那个味道，那他们现在的话就是美国走了之后欧洲国家跟着走，那未来那阿富汗的和平欧洲有没有角色，他的角色应该是怎么摆，这个让我想到好像从二次大战以来的结构哈，好像没有改变，对不对？欧洲，因为北约，美国透过北约哈，还继续的等于在主导整个欧洲的军事的问题。嗯，那它跟日本也一样嘛，所以日本不但是在军事，在外交上甚至都没有自己的决定。欧洲在外交上还比较有自己的想法，对，受到美国相当大的牵制。所以军事面的东西，应该讲说二次大战之后的那个格局，几乎到现在完全没有改变。从阿富汗这个战争的情况又再次验证了，是，嗯，因为军事这个是很花钱的。第二个，军事科技的话是要长期投资的。是，那像美国，它是二战、一战的时候，那时候就开始练兵啊，对，发展那科技，军事科技技术，那有很多面向欧洲国家确实是还赶不上美国，是，这是第二个，所以依赖美国的保障是很合理的，欧洲的军事的自主性的问题，是，第四个呢，第四个非常重要，就是在阿富汗境内的这个大国角力的一个重新洗牌，我们说阿富汗是一个帝国坟场，帝国的坟场，对，那既然是帝国坟场，我想说美国退出之后，对，这个权力真空是由谁来补？有人说中国，有人说俄罗斯，印度呢，欧盟呢，我想这四个行为者他都没有一个决心说毅然决然要跳进去，因为这个坟场很可怕，对，因为让很多的帝国都栽跟斗了，是阿富汗它的一个特殊的地形，从历史上来说没有错，应该说跳出来不见得是坏事，我们休息一下回来继续讨论。我是桃园市长郑文灿，珍惜美好的生活，
最佳的方案就是待在家里，返家鞋帽要消毒，洗手洗澡换衣物，家人用餐可分开，公筷母匙少交谈，亲友聚会要停止，照顾长幼先洗手，戴起口罩减少聚会，团结防疫，谢谢大家。守护家人健康，从一扇窗开始。居家上班，远距上课最怕。我家噪音好吵哦。新阳隔音气密窗，超强抗风压，超高水密性，隔音达 TS 三五等级。德国科技，台湾职人工法，还能抵挡 PM 二点五哦。不止隔音，还能抗敏哦。现在下旬就有机会获得万元装潢金。快搜寻新阳智能窗。我希望我们有自己的家，有自己的房间。森联 Life 凤鸣特区新北第一站，台铁、捷运、交流道、公园、学区、商圈，幸福一次到位。二字头房价成就家的心愿，02-2670-8678，森联 Life。小货车做生意赚钱，轿车带全家出去玩，哪种车比较好呢？小孩子才做选择，像我爸爸开双厢大稳发，一台抵两台。双厢大稳发，跨级距冷冻挂，前后两排可坐四个人，载人兼载货，不贼够安全，旧换新新过班。大稳发好利口，行李问话啦，请拨0800-889-958，或搜寻 DFSK 稳发商用车。司机老板辛苦喽，防疫也要拼经济。DFSK 稳发商用车，一路陪你冲冲冲，明天一定会更好。Pop 撞新闻，回到 Pop 撞新闻啊。那么今天请这个张福章老师啊，淡江大学张福章老师，我们继续要来分析这个阿富汗的情势啊，它的对国际的一个影响哈。那么刚讲到说啊，那个地方会变成一个大国政治的重新洗牌啊。是。那这个大国政治就有意思。我刚讲到说，现在俄罗斯哈，大概是极少数，他没有大使馆，并没有撤退哈。那么不像美国、啊、欧盟啊这些国家都已经纷纷撤退了，而且他不但没有撤退，他连大使馆的安全人员哈、啊，都已经从原来阿富汗政府军的派驻，现在变成塔利班派驻。好，那非常有意思的地方是在于说啊，因为过去四十年来啊，阿富汗跟这些列强的关系啊，1979年那个时候，前苏联侵略布里兹涅夫侵略阿富汗的时候啊，当时来跟啊这个苏联对抗的游击队啊，是就是今天的神学士的前身，也是当时美国啊就是暗中支持这些游击队。所以有人说神学士根本是被美国给养大的哈、嗯、那美国给养大的，所以今天啊等于说啊苏联啊这个过了四十年啊，他到底会怎么来看待塔利班新政府啊，他现在大使馆没有撤，可是呢他们过去曾经是敌对的。是、嗯、我想苏联的角色他是普丁是非常理性小心的、嗯、因为1979年入侵阿富汗引起了轩然大波之后，是那国际上对苏联不谅解，对，那同时他自己在阿富汗的经营也宣告失败，是十年之后他退出之后，对，是类似今天美国撤离阿富汗一样，很不光荣，很不光荣，很不光彩，对。所以普丁他对于这个美国撤军之后阿富汗腾出的这个权力真空，嗯，他也没有第一时间表示他要 take over， 嗯，而且还没有表达说要跟塔利班建交嘛，对对、嗯，也没有，所以说他是还在看局势的发展、嗯嗯嗯、我判定他全心投入的机会是不大了、嗯嗯、那欧盟刚才讲过，他军事上面、安全上面他是还不及格的，对，哦，他是所谓的军事侏儒啦、啊哦，外交上比较多，比较弱一点的话，27国没有一致的步调、嗯，你怎么去做一个、嗯、一个？第一把的一个安全维护者、嗯、那印度其实地缘上面他是最有资格去讲跟中国讲这件事情，嗯，但是印度他现在又多事之秋、嗯、疫情啊，或者是他跟中国的一些冲突问题啦、嗯、以及他国内的军事以及他经济发展都没有足够让他只剩下两个地缘上一定要讲话，一个是巴基斯坦嘛，是他跟他邻近嘛哈，对，一个就中国了，巴基斯坦是中国的最好的朋友嘛，嗯，所以中国他可能是利用巴基斯坦的力量，嗯，来
维持跟塔利班的关系，或者是控制塔利班的一个发展，嗯、控制塔利班什么事情，同、嗯、时塔利班不要跟新疆的这些伊斯兰极端分子，就所谓的东伊运、哦嗯，对对，东伊运分子结合在一起。嗯，那所以说七月份的时候，塔利班的高层就到北京去跟王毅去谈，嗯，谈当然是谈合作的问题。是，塔利班也在国际媒体上面一直传散播消息，嗯，非常欢迎中国跟塔利班合作，嗯，所以。既然塔利班跟中国招手，那意义就重大了。那现在就是看中国要不要接招嘛。嗯，哦、那我认为，中国他不是一个傻瓜嘛，他知道说帝国坟场已经大英帝国、苏联都搞不定了，嗯、美国也搞不定了。嗯哦，那他绝对没有一个冒进的一个做法，嗯、所以他顶多就是为了新疆问题，跟塔利班政府维持有限度的合作，嗯、那再看后续的发展。现在说的最多的都是说是把它纳入到"一带一路"了，就是利用这个中巴经济走廊哈，对，来扩展到阿富汗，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所以说，巴基斯坦的角色就非常重要，嗯，因为巴基斯坦是在过去美国。在阿富汗二十年里面，巴基斯坦就是非常重要的反恐力量。嗯，他去探视军情啦、啊，嗯，啊，去观察塔利班的一些动态啦、啊，嗯，哦，盖达组织的动态，都是仰仗这个巴基斯坦在做。嗯、所以说这一套模式的话，中国也会使用，嗯，利用巴基斯坦的一个熟悉的一个做法，嗯，那。去跟塔利班发展关系，嗯，那他这样是对中国来讲是最省钱、最省事的，嗯、而且有个缓冲哈。对，而且况且巴基斯坦跟中国的关系是非常非常好的。好，就是说，我想听众朋友可以听得出来，简单说，中国是没有办法袖手旁观，是啊，因为地理位置的关系，它就在你的新疆的接壤的地方。对对。那么新疆呢，又有这个疆土的问题哈。所以呢，中国是不可能啊袖手旁观。但是好的一点是啊，有中国有太多前车之鉴可以参考。是啊，这个最近的是美国，之前有苏联，甚至还有英国，甚至有这个当年的这个我们讲的是亚历山大帝啊，哈，没有错，都曾经犯过这些历史上的一个错误啊。中国历史悠久，大家最懂得啊，汲取历史教训啊。是这个中国，我想是好。所以谈到这个地方啊，那我们回过头来谈美国哈、啊。是，当然现在很多人从这个地方会觉得说，美国又失败了哈、啊，美国不断的介入人家啊，产生战争啦、啊，最后都很不光荣的撤退。是，那么至少这个事情啊，让大家联想最多的一个是1975年啊，越南的沦陷，还有一个是1949年哈、啊。其实这一次塔利班的采取的措施啊、更像是当年的这个解放军、欸、是他用乡村包围都市，对不对？然后他到了首都啊，他就搞这个北平模式嘛、啊、是是，他不用武力侵占，他就用神经战啊，就放话让你武器都拿下，都放下来了哈。当然，这个对科布尔这个城市或者对人民来说，这个其实是好事了、嗯、啊，避免因为这个强攻哈、啊、对抗抵抗哈、啊，结果造成很大的伤亡哈、啊。好，那这个对美国的影响怎么样呢？有人认为说美国的信用啊一败涂地啊。那么美国将没有办法再号召拜登12月还要召开全球民主峰会啊，这简直是个笑话啊！可是我有在想一个问题啊，就是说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说，当然短期内媒体效应哈、啊，大家会感觉到一种啊美国的这种霸权威信的威信的问题哈，丧失了。但是美国不就是一再发生这样的事情吗？1949年都发生过了，为什么撤退到台湾的？国民党政府还那么的依赖美国，是啊，那么教训难道看得还不够吗？哈，为什么会这样子？然后呢？第二个，你说那他对他国内啊，有人立刻讲说，那明年的其中选举啊，是啊，这共和党民主拜登惨的哈，是。可是我看到也不见得、欸，因为看起来撤兵是美国朝野的共识啊，是不是？是，对，对美国政治有什么影响？对，这对撤兵这件事情确实是美国朝野的共识，因为这个是不只是奥巴马了，奥巴马时期一直要已经有动念了，军方反对嘛，对，川普的话更是付诸实行。很关键是去年二月，对，二月份的时候，去年二月的时候跟塔利班去谈。要谈判的和平解决这个阿富汗问题，是那时候四处风声说美国决定要撤军之后、哎、给了塔利班
吃下一个定心丸啊、哦，他就接下来就根本就跟你敷衍的啊，就跟你敷衍美国、欧洲、嗯，那知道说这些国际部队马上就要走、嗯，早晚要走了，所以这个就是埋下现在兵败如山倒，嗯、这个、塔利班能够由南而北、嗯、由西而东，很快速的占据了各大城市的一个原因。嗯嗯、从去年二月，塔利班就开始去布局了。嗯，虽然他的部队国际上面那个一个统计是塔利班只有75,000个部队而已哦。对，那美国号称说这20年来训练了300,000个这个政府军，嗯，这个阿富汗的安全部队是哦，那不堪一击。那这些事情，所以这事情的话，美国他的角色哦，我想说他这一次让各个国家所感到比较灰心的是，你说退就退。连跟这个欧洲国家这些北约盟军商量的余地都没有。第二个，你本来说9月11号才要撤离，那你提前撤离，而且撤得非常非常惊慌，你会看到说有很多阿富汗的二手店啊，都在卖这个美军留下来的一些武器设备，那这个事情的话就会看出说，整个拜登的一个撤退计划是缺少。周详的一个计划、那战略上面也犯了很大的错误、你今天没有跟欧洲盟国去商量，是、也没有向所谓的民主联盟国家去做个交代，对，就这样草草的撤军，那弄了这个所谓的西贡时刻、西贡模式又出现，让国际上面再到笑话。所以拜登的他的所谓的阿富汗政策、那我们国内有一个错误的用法，就是说把阿富汗把它归为中东地区了、所以说常常用说这个阿富汗是中东国家、那其实中东它是中亚国家了，对，中东的范围是波斯湾以西、撒哈拉沙漠以北、大西洋以东跟地中海、地中海跟土耳其以南、这一块地方才叫做中东、所以阿富汗的问题所显示出来说，这欧美国家、西方国家对于美国的所谓的信任问题，对，美国可靠吗？这个问题就被抛出来。我觉得这个问题一定会存在，而且事实上也斑斑可考。美国也不是只有干的这一件，让人家觉得你不可信的哈。可是全世界还是脱离不了美国哈。那么另外我看到的是法新社啊，法新社有一个针对这个事情，他引述专家哈，他说对中国来说哈，可能他看到的面向完全不是这样的，他看到的是啊，美国为了把重心转移到亚太地区啊，是来全力对付中国哈，所以他愿意付出多大的代价。嗯哼，这个话很有意思啊，这个话听起来听众朋友可能可以听得出来啊。法新社这个报道，他引述专家的讲法是说啊，美国明知道这个撤军啊，甚至包括刚张富昌老师教授形容了，在没有跟盟友好好谘商，没有跟阿富汗的这个民主联盟啊经过足够的一个交代啊，就这样仓皇的走。是。那么短短的两个月啊，本来说两年啊，变成两个月啊，就被塔利班给征服了哈。但是美国还是要撤啊，美国还是要撤，不能说他完全不能预知这个结果了哈。站在这个角度来看，拜登是对的。对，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反而会让中国更心惊，因为每个国家都是自私的，为了他的国家利益在着想。对，所以今天的话，他的一个重点是打中国，是印太战略的时候，是，所以他这个战略东移到印太，对，所以把原来驻扎在阿富汗的14,000名大兵是东移到东亚来应付中国，这是完全正确。那就是说给一些盟友或者是民主国家里面，包括台湾在内一个担忧，就是说今天美国的重点是在印太，在亚洲，所以他会重视台湾，重视亚洲的发展。对，如果说哪天他的一个美国的战略又转移了，转移到中东、非洲或是欧洲，那亚洲台湾的话，是不是又要被牺牲掉？所以这件事情。另外一个面向所显示出来是这个样子，随着美国走，有好有坏，对，那这个包括台湾在内，必须要有自己的一个主导权。没错了，我觉得分两个部分呢、我们今天讨论阿富汗的情势大概可以有这样的一个认识了哈。第一个就是说，
这个事情其实啊，真正的要接受美国撤军阿富汗之后的挑战啊，是除了拜登本人要去消化他在包括内部啊其中选举的一个问题之外，另外就是美国在国际上啊要怎么要重新给大家信心啊。除了这个以外啊，其实更加关注的是中国，是因为中国刚前面讲到，中国它等于是说啊，美国离开它的泥淖，阿富汗是个泥淖啊，现在甩锅给你哈、啊，问题要让你来解决哈、啊。我昨天在节目上也讲到一句话说啊，中国啊，在过去四十年啊，事实上都是充分应用美国所建构的国际体系来崛起哈、啊，中国没有独当一面过啊，所以这个时候啊，反而就是你要登短廊了哈、啊，要独当一面，要做很多的责任跟这个承担、啊。阿富汗问题是很大的挑战，是很大的挑战，哦、以及要看到了一点是，他不但把一个问题丢给你，而且他部署的兵力在印太地区，就是为了对付你哈、啊。是，所以中国反而看到这个事情，他应该最担心的哈、啊。是，那至于说啊，台湾啊，有人就拿阿富汗来比拟哈，说台湾随时会被抛弃哈。我觉得我们啊，应该讲这台湾的人啊，从1949年啊，国民党政府不断的教大家嘛，说当年美国怎么样在国共内战的时候抛弃的哈。当时就已经从国民党政府蒋家学到了一个，就是说美国很重要，所以你一定要跟他有来往哈，但是你不能完全相信他，你还是要自己的前途要掌握在自己手上。这个其实是蒋家啊早期国民党的教训教给台湾人民的，是可不可以这么说？当然是这样的。我想说靠山山倒，靠人人倒，靠自己最好。是那这件事情的话，确实。我们有十足的理由说要自立自强，但是我觉得说跟阿富汗不一样的地方是，阿富汗它从头到尾都是一个失败国家，对，哦，它政府失灵，国家失灵，哦，贪污了等等这些事情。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光回来之后继续来讨论。轻松入主纯正德系血统进口车，指定福斯 Le T-Cross Le Polo 车款享五重优惠，首购车主送5000元加油金，八月底前领牌赠排燃税，前三次常规保养50万40期零利率，再附赠第5年延长保固，更多优惠尽在台湾福斯汽车授权经销商太古台北北投内湖敦南展示中心。 Volkswagen，我是新北市土城医院皮肤科杨静怡医师，痒到睡不着，外观出现明显红疹，都是慢性自发性荨麻疹的典型症状，若无及时治疗，持续严重红肿痒更是会反复的复发。提醒民众，若是上述的症状反复发生超过6周以上，请咨询专业的医师，及早治疗，解你的痒。台湾诺华关心您。天哪，好危险，那台车怎么直接切过来啊？对呀，像这样任意变换车道，不仅容易出事，更可能造成后方驾驶不满，制造更多行车风险。好在行车记录器都拍下来了，善用检举管道就能避免不必要的行车纠纷哦。提醒您，恶意逼车及挡车最高可处新台币24000元罚锾。以上广告由交通部道安委员会新北市政府新闻局提供。吃饭的时候，我总是要跟妈妈还有姐姐合吃一个便当，可是我总是假装吃饱了，因为我跟姐姐吃完，妈妈就没得吃了。还好有各位叔叔阿姨的帮忙，让我们珊珊不再饿肚子。现在只要捐款500元，就能帮助小朋友拥有一个月的营养餐费。红心智慧爱心捐款专线02-2370-9191，2370-9191。新闻，欢迎回到 Pop 撞新闻。阿富汗的情势啊，这几天让人看得触目惊心哈。那么很多人就因此联想到说啊，台湾啊要避免啊重蹈这个覆辙啊。但其实台湾跟阿富汗真的很不一样，对不对？是是，我们刚才讲说阿富汗是失败国家，哎，整个是政府国家是失灵的，对。那贪腐现象，刚才你描述了说这个总统还捐款而逃这件事情了、那这个事情的话，完全台湾是完全是不是这个样子？台湾是民主法治国家，对，而且在国内的话，因为特别是在这一阵子啊、我们的口罩外交啦，或者是我们的一些民主表现啊，都被国际上面啊。推崇的非常高，我们是民主联盟的一员嘛。那第二个不一样的地方是哦，今天阿富汗会这么惨的话，就是他的一个军事上面的问题。
他这安全部队不像样。台湾是国防完全独立的，不像阿富汗是完全依赖美国，依赖国际部队。我们有我们的战略目标，我们的作战计划、训练计划，清清楚楚。我们有很正规的一个三军啊，那这是阿富汗没有，跟台湾是跟他是不一样的。那第三个我想讲的就是说，台湾跟阿富汗的战略价值来讲是非常不一样。对美国来讲的，对美国来讲战略价值，现在印太战略里面的话，台湾是被美国摆在非常重要的一个位置。我们比较喜欢讲说，一个是第一岛链的地缘，是啊，第二个是在科技啊，特别是经济科技啊，对对，还有就是民主价值嘛，哈，对，这三个部分。这个部分的话是阿富汗是啊望尘莫及的啊。那所以说今天的话，阿富汗它是一文不值的一个国家，所以说被美国甩锅，被美国认为是外交的烫手山芋。那台湾是完全不一样。台湾现在的刚才讲说科技上面的我们的地缘战略的一个优势以及民主价值啊，跟美国的战略是完全吻合的。那这点是可以让台湾比较安心的。我们说台湾也欢迎非常欢迎台湾企业，特别台积电啊、鸿海这些的投资啊。那所以说我认为说从这阿富汗的一个教训里面，如果要让台湾长治久安，我们就应该要把我们的一些优势继续扩大。所以第一个我想强调就是说，我们应该要发展一个科技战略，科技护国，把台湾的科技在台积电这些技术能够再往上推，让世界高度依赖台湾的科技，让台湾如果说有一些战事、紧张状况、威胁产生的时候，他们会为了保护这些科技而来保护台湾，那这个是最棒的一个做法。那第二个我想讲的就是说，我们台湾也必须要走出自己的一个方向啊，比如说，我们要有自己两岸对话的主导权。今天阿富汗就是太过度依赖美国国际部队。是，那完全都是把他的治国一些方法都是交给美国在做啊，所以才现在美国战略转移不需要他的，他就亡国了。是啊，所以在两岸的发展里面，当然是美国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盟国，我们必须要想方设法要保持良好的关系，让他继续支持台湾。但是在我们的这主导权上面，我认为我们应该再去重视这一点。美国跟中国它是敌对，外交部长、国防部长，甚至习近平要跟拜登要去对话，美国跟俄罗斯敌对，6月16号在日内瓦双方高峰会谈，这种对话可以让我们说知道对方在想什么东西，然后做自己的防范。是，所以这种主导权的话，我认为我们应该要掌握。第三个就是说，我觉得美国跟台湾的关系，我认为最遗憾的地方就是他只要卖台湾武器，却没有去做一个动作，就是说设法做个牵线人，让台湾跟中国去对话。那这个是我认为说台湾这么小，中国这么大，你要单挑对他的话，是有困难在。如果说调停人能够出现的话，做第三者，那美国新加坡我认为是美国在两岸之间原来是一个调停者的角色，但是他现在已经站边了嘛，对，他跟中国是这个对抗的关系，所以大陆现在也不会信任他。可是现在问题最大的问题是台湾社会根本不信任中共啊，因为香港的事件的之后啊，可以说中共的承诺现在在台湾社会已经破坏，已经一败涂地了啊，所以他不会再相信共产党的话了。这个信心建立是必须两岸必须重启信心建立一个机制，否则这个僵局是永远存在的了。对，有什么关系吗？如果这样，台湾不要宣布独立嘛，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呢？你看，你现在俄罗斯跟欧盟的关系，对，就是因为不对话，所以让的弄得双边都非常紧张，是，特别是欧洲国家这一边，常常在猜测说今天他的乌克兰乌东问题的演习驻军是什么意思？是不是要侵略
立陶宛侵略的波罗的海三国，所以不知道说普丁心里在想什么事情，所以现在欧洲国家里面就酝酿一种说要重启跟俄罗斯对话的一个机制。好，这个整个的情势发展我们还要持续来关注啊。时间到了哈，谢谢张绍老师。谢谢。